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这是 Roco 新出来的摄路车，外包装上跟一般标准车辆没什么差别，唯一就是在盒子这边多了一个照相机的符号，这是有音效数位的双轨车辆。那内盒包装也是很一般，没有任何特别额外的包装，就是直接车辆跟包材这样。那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每一台车的底盘都会有一个 SSID 跟它的那个密码。那你如果不是使用 Z21 控制器的呢，就可以直接 WiFi 建连这一组 WiFi 跟密码，然后再开启软体端的。软体一样是用 Z21 的软体，只是你不需要 Z21 的小白机或小黑机，就可以直接由软体端连接这个 WiFi 之后，然后开启那个 Z21 软体，然后从那边的画面来控制，无论是用 Digitrace 是用 ESU 控制器都是一样。那我们现在来示范一下使用 Z21 的机器配合摄影车的操作方式。首先我们先来看摄影车的本身，它基本上外观就跟一般的机车头没什么差异哈。唯一就是在摄影机这端，它是用黑色的，然后可以隐藏一下摄影机，外观也看不太出来但是你如果从一个角度就看得到里面的镜头。它玻璃上也没有开孔就是基本上只有一个角度，你就看不出这是一台摄影车。外观都保持得很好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车辆放在铁轨上，然后把 ZA 的机器接好。那从平板或手机端呢，我们要先从网络连线 ，WiFi 的部分要先设好你 Z21 的机器。我现在是用 Z21 的架构来操作那个整个连接的部分。这边一样就是要连接 Z21 的机器。那建议你把你的机器的这个号码先抄下来 ，Z21 底线0587。那看你的机器是什么，你先把它抄下来，不然等一下会需要输入这个东西。然后点进来，然后再来除了你的机器的编号以外，再来就是连接机上的那个 pin，就是像我这是03555673这一个号码，你也先把它抄下来，先拿这张小纸条抄下来，等一下会用到，所以会有需要，不然你临时要去翻很麻烦。这两组抄下来之后，那你就可以确定连线了，就可以开启你的 Z21。从这边就是从开启 Z21 的软体，开启之后要到车辆设定这边。如果你的 Z21 是旧的，我建议你要再重新 download 一次最近 download 的就会多了这一个 Video Local 这个选项，你要把它打开原本是关闭的，你要把它打开。然后呢，再来第一次使用的时候要来这个 config 这个 Video Local， 然后要从这个 config Video Local， 然后这一个 Command Mode 这边就要输入你就是 Z21 底线，然后你的机器编号。按下一步之后呢，它就又要再输入那个刚刚那个 PIN 的密码。那连接完之后，它会跑大概30秒，那机器就会连上了。连上了以后你就可以回到操作这边来操作这部分。如果你已经开启摄影机，它就会出现这个摄影机的符号，按下去，另一边就会切换成摄路车的画面。那这样就可以操作了。基本上操作都跟一般的操作一样。那你也可以切换成大萤幕的模式。其实哪怕不是驾驶室模式，由
摄影机上你也可以看得到它那个窗户的框，因为它摄影机埋的有点深，所以可以看得到那样，看得到窗户边框。好，再来是你如果是要使用驾驶室模式来操作，你必须先在车辆设定这边，这个 Driver's Cab 这边你要先选定，那你要先去 download， 它有些是付费，有些是免费的。那 download 好了之后，你从这个像我现在这台是116，所以我们选这个，然后你才会在操作画面上看得到这个小火车头的符号。按下去之后呢，整个萤幕就会切换成操作界面就会改变。好，这个时候机器会停止，因为它切换这个时候，它全部的功能都会 shut down。如果一开始不会，你可以直接按这边的功能。那你看萤幕上哪里有反应？你看我按这个灯的功能，这个开关有反应，倒过来，我们直接来开关这个开关，车子就会开关灯。那这个主要这是刹车，这是油门。刹车本来就是解放状态，那我们要先开启，这是开关，就是功能 F1 的意思。然后再来操作者。这是喇叭，收油门，刹车，来不及，刹车，然后撞到了，然后逆转方向，把油门先收掉，解除刹车，然后它的惯性会在这个操作模式，它惯性会很强。你哪怕把油门收掉，它也不会马上停。我必须在操作这个刹车杆。然后这就是那个使用驾驶室模式，我退出。基本上，接下来是我觉得最让我觉得很棒的地方，就是这台摄影车并非一定要透过Z21才能够做操作跟控制哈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Z21已经脱离了，现在是用我轨道上的 TEM， 轨道上现在是 DD-Trace 的数位系统。那我们一样呢，透过任何品牌的数位系统来操控这台摄影车呢，我们一样都可以在开启Z21的软体，然后在这个画面上，看到我们的操作。我们现在可以透过 DD-Trace 来操作这火车。一样可以摄影车的摄影功能完全都没有影响。那事实上，从窗户边框看，也是一样很有模拟驾驶的效果。这样的设计呢，让我们可以更广的使用摄影车。如果你的家里的场景已经是不一样的系统，只要是数位的控制系统，都可以用摄影车来在自己的原有的系统上运作。